各位亲爱的买家朋友，今天我们有幸向大家介绍一栋位于火车站生活圈的车库透天。首先，让我们来看看这栋房子的基本资料。它拥有的29.47平，共有4房2厅2卫，空间宽敞，绝对能满足您对居住空间的需求。接着，让我们来谈谈它的地理位置。步行不到几分钟，就可以轻松抵达火车站，而且南北交通十分便利，让您的出行更加轻松。除此之外，这栋房子周边还有归来国小、市场、超商等生活设施，生活机能非常完善，让您的生活更加便利。不管是家庭聚会还是个人休息，这里都是最完美的场所。总之，这栋车库透天不仅拥有优越的地理位置和完善的生活机能，还有宽敞舒适的居住空间，绝对是您理想的居住之选。赶快来看看这栋车库透天吧，您一定会爱上它的。